Yo, what's up? 我是阿豪 ATH， 欢迎回来 Rider ATH。我是 MCM 麦全妹 Kelly。我们今天要来试驾的这一款车呢，是一辆非常够力的圣诞车款，就是 BMW 的 7 Series 啊，七系列。哇，是跟你的亲戚借来的啊？是，又是我的亲戚。你的亲戚是在好料。哎，今天我也是要体验一下这个七系列是怎样的，因为一直很想拍，然后终于有机会可以拍到七系列了。而且这辆是 facelift 了的。对，是最新 facelift 版本的 7 Series 740。所以在马来西亚呢，买这辆七系列的价格啊，差不多半个百万多一点了。它跟 Mercedes 的 S Class 算是同个等级，对吗？啊，对，就是同样的一个竞争等级啊。你觉得这辆车你用了这几天吧，你觉得怎样？虽然它很大辆啦，可是其实还蛮很好开，超有力的。它像不像这样大个的车很难驾，会吗？它其实不难驾啊，可是 parking 方面就麻烦一点，麻烦一点啦。它好像还比我的纳巴拉大辆，很大辆。我觉得它大辆，它很宽，所以 parking 而且很长，所以有一些停车位哦，可能你进不到，或者你进到你很窄，对，开门也不方便，开门也不方便。像这种车呢，要去那种 shopping parking 比较窄的地方就不方便了。不方便，有一些 building 它要转来转去的，转去我很压力。所以还是小小量的车比较容易开。我觉得这个车它不太适合 daily use 的，如果你是拿来去跑街，有点不太适合。第一 parking 有点难，第二还蛮耗油的。哦，很吃油哈。因为照理说它是 hybrid 车，应该是省油嘛。可是我开了，我不觉得它省油。你觉得它的油一直在掉，一直在掉？对对，所以我觉得这辆车绝对不是 daily use 的啊，不是 daily use， 可能就是你用来谈生意 ，weekend car。走长途去住地马来西亚旅行谈生意的时候用会比较适合。对，它好像是 four wheel 的、啊、对，它是 X drive BMW X drive， 就是全时四驱 four wheel drive， 所以刹车很稳，起步的时候也很稳，行驶的时候也很稳，真的、啊、就是一辆很稳的车啦，很稳的车，买得起这辆车的人应该也很稳啦、哦、很稳、啊、很稳很稳。然后我们先来讲一下它的外观，这辆车它的外观看起来就是非常的霸气，非常的总裁啊。呀呀呀，总裁。对，很大量。然后它的前脸的那个鼻孔啊 ，BMW 的鼻孔 ，facelift 了过后比之前的还要来的大，哇，大鼻孔总裁。然后它的车身长度也是非常的长，很大一辆。然后 wheelbase 也是很长。你觉得你在路上看到一辆 7 Series， 它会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在开这辆车？我觉得啊、老板哦，光明正大的老板还是黑道老板？感觉不一定是你的亲戚。七系列来讲就不会像是那个黑道了咯。我觉得 Mercedes 比较黑道。会吗？我觉得啦，我个人觉得可能是因为看了很多八九十年代的一些港片啊，他们的那些老大都是驾 Mercedes、然后都有 driver 的啊，都有 driver， 然后下车呢就是要谈什么帮派的东西。这个反正你说总裁很适合，七系列比较适合年轻一点的，年轻总裁霸道吗？霸道哦，霸道的年轻总裁，就是那种西装笔挺的那种，很有魅力的，很有魅力的。这样不适合我，我不是那种霸道总裁 style。像我问你，你觉得500多千买一辆这样的车，你觉得值得吗？这个问题给我等一下加一下，我才来回答。不过七系列啦，我会觉得太过头了，我不懂哎，我觉得五系列已经够了。哦，你觉得五系列？可能我现在的这个阶段啊，我觉得五系列已经够了，这是我的感觉。就好像我看到 S Class 也是会有异样的感觉，不是因为它是七系列，所以你会买吗？七系列？我觉得我不需要到这么贵重、这么 level 的车了。哇，来到这条路就是要给我试驾了嘞。我一打开门哦，它就跟我 off engine 了。是吗？你我一打开门了啊，它就 off engine 了。哈。OK， 轮到我来试驾这辆七系列。这辆车呢，我觉得它真的很适合给老板用啊，就是总裁，然后请一个阿妈。然后阿妈驾车，老板坐后面。它的后座的这个椅垫长度啊，它的椅背倾斜角度啊，都是很好的成绩。椅垫长度呢是差不多20寸这样子，后座的椅背倾斜角度啊是107度，而且还是 adjustable 的，可以再做调整。对对对，还可以做调整的。而且还有按摩椅啊，所以坐在后座啊，真的是会 very 的爽。可是坦白说，我用过它的按摩椅，
不好用哈、没有感觉咯，就只是知道有东西在碰到你而已。它不是真的那一种按摩的，当然对，不是，不要想象它跟 Austin 按摩椅一样。它不是刘德华的那一种天王，所以它是有一点点按摩的感觉啦。碰到你而已，我觉得讲真的，称不上按摩嘞。它是动你，不是按摩你。如果是请阿曼来驾，也是蛮浪费的，因为这辆车驾起来其实也蛮爽的。它不像一辆很大辆的车驾起来会很笨拙，好像我的 Navara 就很笨拙，我的 Hilux 就很笨拙。虽然它很长，虽然它很大辆，虽然它很重，可是你开起来你不觉得它很重吗？开起来就 OK 啊。而且我觉得拿来叫阿妈载油很浪费耶。既然都来到这条路了啊，就一定要跟它踩一下啦。这个是封闭式的路啊，没有车的啊。然后来试一下我的频道的招牌菜啊，100到0啊，试一下啊。哎，已经100了嘞！我等一下，已经100了，已经100了，太快了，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。OK 啊，100到0啊，100。怎样？哎，它会打哪个型呢？对，它会自动把这个拉紧。有，它不是像普通车的锁着罢了，它是锁着然后再往回抽哦，然后它的 double sign 呢就一直亮着了，要手动关掉。OK， 这个防眩呢不是七系列才有，其实 Broadon 很多车 Broadon 也有了，所以这个不是什么稀奇的东西。但是这个 seat belt 会往回抽呢，的确还是要到这些比较高端的车款才会有啦。然后刚刚的100到0，从慢速行驶到100是一瞬间的事情，就很快就完成了。所以这辆车是很有安全感的车来，我觉得安全是有时候我们可能需要超车，你也会很有信心。而且它的油力道啊，不是那种吓你的油力。超跑的力是突然间冲了嘞。可是它这个是它的有力，可是它是慢顺着上，虽然它是有力的在加速，可是那个加速感是舒服的。总之就是很有安全感哦，你踏下 brake 它就慢下来了。我在讲什么？踏 brake 本来都会慢，唯一的不方便就是停车。很大台，走一些乡间小路的时候可能也不是这样方便。的确。但是这样体验下来啊，我这样驾了一下子啊，刚刚我一上车刚开始驾的时候，我不是讲这种车要请一个阿妈自己坐在后面 enjoy， 我要反驳我自己，我觉得驾车也很好玩的其实。对咯，所以我觉得反正请阿妈有点浪费，自己开车更好玩。如果是讲那种 Alpha Wildfire， 真的我们驾车就没有这样爽了，不太好玩。可是这辆车很有那个操控的乐趣啊，真的是自己在驾车的那个感觉很好，又舒服，而且隔音超赞，风声也很少很少。真的太舒服了这辆车。它的内部呢，你觉得它内部的设计如何？我个人是很注重 interior design 的，它的 interior design 就很 BMW 的 design 来来去去就差不多是这样啊。而且它跟小改款之前呢的这个 dashboard design 也没有很大的差别。中间的这个屏幕呢，比起最近的Mercedes 的车款来讲啦，就可能比较没有这样新颖啊，因为最近 Mercedes 的这个中央控制台的这个 display 啊，这些都设计到很大个，然后也对长型的，就感觉比较有前卫感。BMW 它的内饰呢就比较中规中矩，当然全部都是 soft touch 的 material， 上面这些呢是 Alcantara 的皮革，然后椅子方面呢，这个好像也是那个 Napa 雷的。我个人给它的评价呢是，它真的是一辆很舒服的车。然后动力方面呢，这辆车的动力真的是没得说了，真的很有力。当然我们是基于安全驾驶的情况下来尝试它的动力表现啦。OK 啦，今天这一集宝马七系列的杂谈啦，应该算是杂谈不是 review 啦。就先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，接下来想要看到怎么样的影片也欢迎在影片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啊。OK， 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。 今天这一集就先到这边，我们下一集再见啦。 Goodbye Goodbye。